府里的自动洒水器轻轻洒落串串水珠，午后阳光照射，满园花草灿烂耀眼。讨厌的人应该很少，看到都蛮喜欢的。你自己呢？像一个漂亮的女孩子一样。园圃主人黄学松原本学的是中文，误打误撞开始照顾花花草草，不得不放下文人气息，对抗瞬息万变的天气。花又很怕雨水，强风豪雨这样。台风陆续一直来，或者说有时候桃园有一两次缺水，然后水池都用完了，水还没有来。飘香万寿菊散发特有的柑橘香，繁星花娇贵容易受伤，彩叶草好养好照顾。黄学松深谙每一种植物的性格，仿佛都有独特生命。它的名字叫金鱼草。金鱼草，你觉得你自己最像这个？对啊，像我自己也是长得比较高高瘦瘦的，然后就是好像点点啊走啊呢，不出风头。在不景气的年代，小小草花一盆10块钱，已经10年没涨过价。黄学松守着园圃，盼望守住一线生机。那不要会新客家话怎么说？午后失之，午后失之，午后失之。